拜天，不知道是不是他们礼拜日。能听见全城萦绕着这个诵经的声音。这就是一个城市，一个国家，宗教的力量吧。清真寺的门口有一片草坪可供你休息，而如果你站在护栏里，就能够俯瞰整个金角湾和对面的加拉塔。天气好的时候是非常的惬意啊。这边的野猫就是这么不怕人，我的天，直接就上我身上了。然后这个是他们来要先洗手、洗脸、洗嘴，也就是说漱口，还有耳朵，然后包括走的时候还要洗脚。你看后面就有他们当地人可能要去礼拜或者礼拜晚，然后就在洗。In and out of different time zones, wishing I was on my way back home. 苏莱曼尼耶清真寺啊，相比蓝色清真寺和圣索菲亚大教堂来说的话，名气可能会不及，但是它的壮观程度可是一点也不逊色哟。耸立在山顶上啊，你很难找不到它。然后正好赶上他们是礼拜，然后女士是在这边的隔间里面礼拜，男士才能进去听。在里面礼拜，阳光从那个玻璃里面洒下来，挺好看的。清真寺啊，是由苏莱曼一世下令建造的，建造周期才花费了7年时间，当时共有将近3000人参与建造。整个清真寺啊是富丽堂皇，被称为是奥斯曼建筑顶峰时期的代表作。哇，好美啊！我们去的时候啊，正赶上斋月，所以逛完出来的时候，正好是当时晚上8点左右，是斋月开饭的时候。于是啊，就看到这么多人同时开饭的壮观场面啊！我只想问，今天这家店的服务员是不是要累趴呀？这边有好多人吃饭了，哇，那边还有好多，那边是同样的人，那边同样的人，哇，壮观。真壮观！同时这么多人开始吃饭，哇！哇！总的来说啊，伊斯坦布尔大大小小的清真寺有很多很多。但苏莱曼尼耶清真寺给我的印象是最深的。站在那里啊，看着海湾的船只和周遭充满历史感的古建筑群，真的会感觉宁静而美好，非常推荐大家去游玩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想看更多旅行视频攻略节目，记得点击关注才能第一时间收看哟。